有请高能玩家张延琪。对方决定派出张延琪，准备，稍微扔的高一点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我们队的希望，希望。好，这个状况是给对方的。等一下呀！哎呀，哎呀，这个诗兴大发，一挥小手，涛哥天长地久。哎，好，这个酒逢知己千杯少，喝完这杯，咱俩关系好。哎，哇哇哇哇哇！那个我从来不会嘴软，涛哥，幸福美满，好棒！要要要！接下来水上摇球，迟到会迟到，但是我们的快乐和胜利不会迟到。我们第一位出场的是 Justin， 现在计时。开始，走！注意安全，三分钟搞定，冲！哎呦！走起！元气满满，元气满满，元气满满，元气满满。好，过了红的，来，来，大前上！别冲过头了，别冲过头了，冷静冷静了，别冲过头了，冷静冷静冷静。我们的卧底发功了，卧底开始吧，卧底开始工作了。大千已经受到了卧底的威胁。哇，这腿，这腿，哎，这腿，这腿，太陡了吧！稳中求胜，别着急，稳中求胜。好，下班可以上。你别去，你别去，你就在那等着。大千，你第六个，你就在那等着。你挂，你也得挂起来，你俩。对对，没事，你俩挤一个。挂一格吗？这就好玩了。来来来，肖文上，肖文你要注意到啊，你就顺着就好。你手脚极其不协调的小宅出发了，你 OK 吗？哦，他刚才哦开始跳舞了，开始跳舞了，电臀舞。这位也是我们的卧底，天，这厉害了，这雷鬼，沙卡拉卡，前三位都是我们的卧底。这什么情况啊？这？要重来，大千的脚趾都已经张开，没用尽全力的张开脚趾。我还以为我有用。你是怎么想的，在这个桥上跳？快快快，计时吧！小宅刚才在台下讨论战术的时候就说，我要跳过去，我一跳就过去了，我一跳就过去了，我一跳就过去了。这不对，这不对，稳一点，稳一点，稳一点。这各位，这现在加点水更难了，这。对，现在场面开始变滑了。哇塞，稳！他和这个福建打起来了。稳一点，稳一点，不要莽撞。现在这确实有点狡猾，哎，现在这确实有点狡猾，哎。走，完了，加的天已经晕了，完了，加的天已经晕了。可以了，挂起来，挂起来。休息，家庭挂上休息。停！坐好，坐好。挂好。卧底开始发功了。挂好。卧底，你怎么回事？大千上。大千，哇，大千非常稳健。大千非常稳健。大千。来了一遍。我们。挂好，大千，大千挂好。震动组，我去。好了，我们的舞蹈之王又来了。丛林舞蹈之王。草裙舞。又开始了，又是这个熟悉的草裙舞。
你直接跳到红色那个跳跳跳，必须跳，对，跳，别跳，别跳，他不跳就没意思，跳，你没有那个能力，你没有那个能力，别人说你不行，但你要相信自己。你可以，三二一，不哎，好丑啊，小宅的话应该是要第一个到，对，我们现在状况出现了，出现了状况，状况来了，大哥大姐新年好，我别别别，哎呀还跳什么舞啊，赶快弄吧，桥上的人不要停止，状况不要跳舞，扑给我冲，快点，过过过过，来来来上手，哎，稍微往嘴里扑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这一盆一盆的水都是对你们的祝福，啊，这真，这真不行，这真不行，坚持住，坚持住，来，小唐，状况时间到，雨欣家长，雨欣，踩着我过去，没事，大走大走大走，翟湘文第一个到。我找到新方法了，翟湘文表示自己找到了一个新的方法，他又要开始作妖了。哎，这个方法有点好用，有点好用。刘雨欣，好的，刘雨欣马上也要到了，非常好。哎呦，看 Justin， 哎呦，我整个这手脚配合，自己就像一个大蜘蛛一样，你看，这是相当难的一个挑战。马伯骞已经开始。Thank you。然后赵小棠用脚狠狠地踹向了，唐用脚狠狠地踹向了。别踩我手！哦。赵小棠先是踹了马伯骞的胸膛，又踩了易大千的手，用力踩一脚，用力踩一脚就过去了。何老师已经出发了，已经来到了小马的身旁。身旁，马伯骞，你不要对我喘气啊！马伯骞，马伯骞的出气砸在了何老师的脸上。大千，你坚持一下。啊！守住，小唐守住，别让何老师过了。易大千已经快长在这根绳上了。乌云，你看他想怎么就怎么，你看，乌云，你看他想怎么就怎么，你看。小雷，我小雷，我小唐，你小心点啊！哎，啥呀？我这，走走走走。好，赵小唐到达。我一到前要开始自己的跳水表演了。大千，你别，大千，我求，谁在摇？哇，一大千腿很长啊！哇，一大千腿很长啊，一跨一格，很好。我马伯骞来了，后来居上。我马伯骞来了，后来居上。马伯骞来了，好啊！马伯骞要吃人了，哇！马伯骞要吃人了，哇！哇，好害怕！太恐怖了，太恐怖了！马伯骞，你像一只蝎子精一样。几个匍匐来，快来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走！易大千、马伯骞来了，快跑，